体育中心综合报道，火箭今日坐镇主场，迎来金块的挑战。火箭中锋卡佩拉 Clint Capella 表现出色，除了拿下23分之外，更是狂抓生涯新高的25篮板，帮助球队以130比104大胜金块，拿下7连胜。第一节开局，火箭便展现地主之威，以11比4痛击对手，在后半节更是连中5记三分弹，第一节打完就取得12分的领先。次节金块展现韧性，无奈卡佩拉在禁区破坏力实在惊人，双方分差一直在两位数上下，中场休息前火箭以63比46领先对手。下半场卡佩拉延续火热状态，篮下持续展现宰制力，而大胡子哈登 James Harden 也不遑多让，在两人的联手之下，火箭一度领先到28分，而比赛到了三节末就早早进入垃圾时间，第四节双方都换上板凳末端的球员，中场火箭以130比104血洗金块，丹佛军也终止了三连胜。火箭哈登28分7篮板11助攻，卡佩拉23分25个篮板2火锅，金块约基奇 Nikola Jokic 14分7篮板5助攻 W.钱德勒 Wilson Chandler 11分6个篮板2次助攻，莱尔斯 Trey Lyles 24分7个篮板4次助攻，卡佩拉没连射，